这个就是我淘的一个降温的神器啊，散热风扇啊，它是有4个风扇啊，每个风扇是14公分的边长啊，那么4个风扇组成一个排风的矩阵啊。为什么我选这个14公分呢？因为我这边这个窗口啊有一个那个透气窗啊，它的高度正好是28公分啊，这样的话我就可以刚刚好的把它卡进去啊。就是这个窗啊，这个窗的高度是28公分啊，宽是39公分。我们在户外不是特别热的情况下啊，外边很凉快，但是车内会非常的闷热啊。那么如果打空调呢，感觉又划不来啊，并且我们的空调也不是很给力。这个时候啊，我们就使用一个散热风扇啊，效果就非常好。这个风扇呢，本来这里一个地方看到了吗？有一个柱子的，我把它那个给磨掉了啊，这样的话它可以刚刚好卡进去。现在我们就把它卡进去。看到吗？这里刚好卡进去，然后呢，再把这个侧边的门一拉，就特别的严丝合缝啊。看一下啊，就是这么一个状况。外边就是这样一个状况。它这个就是通过这个边这个地方卡住它。其实我们还可以在这个螺丝钉上啊装一个小的那个小的那个铁块啊，就是我们把它往上一扳，可以卡到这里啊，下边我一扳也可以卡到下边去，这样它就非常牢固了。这个风扇是12伏的，但是它这个插口是那个220伏的啊，然后下边有一个调速器可以调速的，调速以后通过变压器以后，这边就是12伏的啊。将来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线啊改成一个12伏的口啊，因为它这是一个，这里有个插销的 DC 插口嘛，可以把它拔掉以后换一个12伏的插口，都是可以的啊。12伏的也有调速器啊，都可以改装的啊。现在是处于关的状态，把它打开到最大的风速吧，既然测试嘛，最大的风速。好，这就是它的那个现在噪音状态啊。因为这个风扇是电脑的散热风扇啊，它的噪音啊肯定不会很大。就现在这个噪音呢，我们完全可以接受啊，睡觉也是可以接受的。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风量啊，这是它的风量。这个纸啊，完全是被吹起来的。但是呢，现在这个状况呢是门呐在打开的啊，就对面这个门在打开的。我们如果把这个车门给关上去，大家再看一下，风速就没有那么大了。刚才整个卫生纸啊是被吹起来的，现在呢就风力就很小了。也就是说，你要用这个风扇的话啊，风从这个地方进，风要从另外一个地方有一个出口，不然的话它的风就很小。那我坐在这里呢，其实通风是非常良好的，而且可以当个风扇用啊，只不过就是不能够摇头而已。大家所装的那个房车进气扇，它的大小呢，只相当于其中一个风扇的大小啊。现在我是4个风扇一起吹，所以它的排风效果会特别的好。这个风扇呢，有一个不好处就是，这个风扇在这个位置啊，下雨的时候它不能使用啊，因为它不是防雨的，而且有雨的话，它会把雨水给喷到车里去啊。现在呢，网上有一种那个百叶窗式的那个
窗罩啊，我准备把那个窗罩买2个过来啊，这边装一个，那边装一个啊。那么又可以防雨，又可以通风啊，还可以防盗啊。这个排风扇呢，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它的用电量特别少啊。每一个风扇呢，大概也就2瓦左右啊。4个连在一起也就是8瓦啊，比那个空调啊，比风扇都要省电啊。我可以24小时都开在这里啊，都没有问题的。尤其我带狗去旅行呢，人去办事，狗是一定要带车上的啊。那么在车上的话，你给它打开窗户呢，它容易叫啊，那么容易引起别人注意。那么不打呢，它又闷啊。有了这个风扇，然后再加上一个百叶窗，就可以完美的解决这个问题了。这个风扇4个啊，一起过来大概是160-170块钱啊。